唱会，现在又回到这地方了，心情怎么样？开心。然后就刚才坐车看着鸟巢过去的时候，就还是人生做了一场梦，我不敢相信自己前2天21号、22号正在看演唱会，就总是觉得我在那儿真的没看过演唱会了吗？这2天那鸟巢是属于深深的。那2天，那好的，晃。好的，来抽取一下你今天的派对搭子是谁？好的，来手伸进去。不会是口香吧？那不一定哦。耶！深深抽取是谁？哦，这个一样。当当，我抽取的是。来，给我们镜头展示一下。哦，时代少年。有熟人。有。是。哎，深深。元哥。考验啊，2个词说出时代少年团在你心目中的印象。2个词：年轻活力、开心帅气。好的，来看一下跟你的十团弟弟要玩的什么样的任务，旁边可以按下你的问题。按一下它。对，按一下然后出任务。后面是人塞的还是真的出来的？